台湾无薪假的人数呢，最近两个月从547人已经暴增到1595人了，可以说是两三倍的成长数字，非常的吓人。但是求职网站却出现了有公司开出来说，每天只要工作3到5个小时，月收至少150,000。什么工作这么 hold 康啊？原来是根据台北市环保局统计，从1997年到今年7月呢，第一名的所谓检举达人成案的奖金就高达了350万了，难怪环保检举公司可以大搞噱头。每天只要工作3到5个小时，号称最少月收150,000。什么样的工作竟然这么好康？原来是环保检举达人，在网络高薪征才，把检举当生意来做。民众违规的话，按下录影，之后那就开始录影。实际走访这家公司地址只不过是一般住宅，想进一步询问老板却一直被推辞。就是说民众如果当然去做这些工作来讲的话，当然无可厚非啦，就鼓励民众去检举。可是事实上来讲，我会觉得说还是应该要以这些单位的人、主事单位的人去处理会比较好一点。当然是不好啊，因为如果说是我们被检举的话，虽然我们不会这样子做，可是我们如果被检举的话，我们心里也是很不爽啊。根据台北市环保局统计，从1997年到今年7月，第一名检举成案的件数就超过6800件，夺得奖金高达350万。如此夸张的金额，难怪达人要大举征才。尽管高薪的工作诱人，但台湾无薪假情况却越来越严重。根据劳委会统计，近两个月放无薪假的企业从8月中的20家，9月底增加到36家，人数也从547人暴增到1595人，这是今年以来人数增加最多的一次。小老百姓的日子恐怕越来越难过了。中天新闻张凯亮、詹志明台北采访报道。